你明明觉醒了这个世界最牛逼的职业结界师，可却被老师和同学们嘲笑是个没用的废物，只因他们从来都没有听说过这个职业，甚至学校里都没有相关的技能让你学习，所以觉醒师判定你是最垃圾的一级天赋。这时天才班的老师好奇地朝你问道：你觉醒的是结界师，那你觉醒自带的技能是什么？我想看看有何不同。你闭上眼睛，技能立刻浮现在脑海中。结界将自身魔力凝结成封印法阵，根据意念决定法阵形状和大小。初始等级1，半径范围10厘米，每次升级半径增加10厘米。我去，怎么才10厘米？这有毛用啊！升1级也才增加10厘米，我记得技能最多也就加到30点，那也就是半径3米多一点。这能封印啥呀？见我愣在原地没动静，肖瑞索性亲自体会一下。这样，你把技能释放出来，我亲自感受一下。台下的人已经在等着看笑话。喂，怎么还不开始？都被评为1级天赋了。他能觉醒什么拿得出手的技能？哈哈哈！听着台下人群的嘲讽，你伸出一只手，脑海中想象结界的形状，一个黑色圆球就出现在你的手中。老师您小心！话音落下，只见结界飘向了肖瑞做好防御姿势的双手上。你技能好像没有伤害啊！正当他准备把手抽出来的时候，却发现自己的手纹丝不动。为了不让其他人察觉，他暗自发力，使出剑士特有技能愤怒之火。这技能能够在30秒之内大幅度提高自身素质。然而，哪怕是肖瑞使出全部力量，包裹着双手的黑色小球依然纹丝不动。正当他想要放弃时，黑色小球像泡沫一样消散在空中。此时，肖瑞为了不在学生面前丢脸，强装镇定道：“这技能确实能短时间控制住我，但也就仅此而已，也没什么伤害。你去普通班报道吧。”见此，台下的人笑得更大声了，但是他们都被老师的话误导了。要知道，他们口中的垃圾职业，竟然以1级的实力硬控35级的老师整整5秒。就在这时，校长走了过来：“你的情况刚刚我也看到了，我不允许我们的学校有残次品出现，这样有辱学校的名声，而且学校也没有能让你学习的技能，你可以主动退出我们学校吗？”闻言，你有些生气，你们没办法叫我就直说。陈千阳，你别给脸不要脸，你这情况没有学校能教得了你。被戳穿的校长感觉面子有点挂不住。见状，你摆摆手示意别生气，我可以自己出去历练，不再碍你们的眼，但你们得给我保留学籍。如果我达到升学条件，得给我升。不管你们怎么说，这个学校的文凭我很需要，你非常看重这个文凭，没有它以后很难进顶级职业工会，也很难生存下去。校长对着我冷笑道：“小伙，只要你1年之内可以达到10级，就算你过关，学籍可以给你保留，但倘若没有，你就乖乖自己退出吧。可以。”说完，你背上背包，头都不回的走了出去，回到孤儿院。院长见你自己一个人跑了回来，疑惑道：“怎么，他们不收你吗？你是觉醒了什么职业？”闻言，你如实回答：“结界师。”但他们都没听过，教不了我。我倒是有点印象，好像在一本古籍上看到过，是一种非常古老的职业，现在已经失传了。院长看着你，好像在期待着什么。其实哪怕是没有技能，只要你能够勤学苦练，光靠异能等级的提升，你也能变得足够强。随后他又递给了你一枚戒指，这是一种具有收纳功能的魔法戒指，和你脖子上的项链都是你爷爷的遗物，现在也该都交给你了。告别了院长之后，你马不停蹄的去购买生活物资，因为你现在唯一的升级方法就是独自出城练级。在买了1个月的食物之后，你剩下的钱也只够买一把普通铁剑了。准备妥当后，你走出了城门，城市周围一圈都是10级以内的怪物气息。很快你就碰见了一个典型的1级魔物史莱姆，这个正好让你用来练练手。接着你提剑就砍了过去，只听咚的一声，你连人带剑一起被弹飞，而对面却毫发未损。卧槽，我居然连史莱姆的防都破不了，一定是姿势不对。你摆好姿势再次砍了过去，这一刀下去，史莱姆都被砍变形了。正当你以为快要把史莱姆一刀两断的时候，他又一次把你弹飞了出去。你的身体还未调整好姿势，只见对方趁着这个空档向你撞来，你整个身子都被撞成弓形，又弹飞几米开外。我去，他是怎么做到？身子这么柔软，撞人却这么疼的。你踉踉跄跄的站起身，擦了擦嘴角的血，瞬间想起来了，这把普通的铁剑不注入魔力的，根本没办法对魔物造成伤害。你捡起地上的铁剑，将黑色魔力注入其中，整个剑身包裹着黑色闪电。这一次仅仅一刀，史莱姆就化成了你的经验。但是你大概感觉了一下，如果光靠杀史莱姆升级的话，升1级估计要杀100多只史莱姆。天啊，这得干到什么时候？而且刚刚那一下魔力消耗了有1小时，在没有补剂的情况下，一天只能用3次，那升1级岂不是要将近1个月啊？你瞬间有点后悔没赖在学院里，那里有模拟副本，虽然经验只有真实怪物的1半，但是架不住能无限刷副本，每次进去还可以恢复魔力，最重要的是没有生命危险，在这野外死了那就是真的死了。你叹了口气，自己选的路跪着也要走完。再接着杀了2只史莱姆之后，你的魔力也耗尽了。你回到城里，在离城门最近的公园内搭起了帐篷，打算明天一早继续出城练级。晚上躺在帐篷里的你打开手机，看着班级群里其他同学在群里聊天。按照发的课程表，他们每天上完职业技能基础课后，会有1节45分钟的模拟副本课。从他们的聊天记录可以看出，他们5人一组挑战的居然是5级的哥布林副本，这1级的史莱姆都没有资格进入他们模拟的挑战范围。卧槽，他们真爽啊！通关一次就升这么多，我还得冒着生命危险干1个月。你索性关闭手机不看了，压抑着焦急的内心，强行让自己睡下。就这样连续刷了快1个月的史莱姆，随着最后1只史莱姆的消散，你也最终升到了2级，而且这1个月爆出的物品你也卖了几千块钱。现在周围10几米范围内的史莱姆都已经快被你杀光，你也只能往深处去探探了。正当你进入树林没多久，突然你感觉后脑勺有一股风呼啸而来，
经过这1个月的实战锻炼，你的身体本能的向前飞扑躲开，稳定身体。你回过头一看，我靠，这不是5级的哥布林吗？刚刚那一击要是砸中脑袋，可能当场毙命。这和人畜无害的史莱姆完全是两码事，这看起来才像魔物。现在哥布林不打算给你喘息的机会，拿着狼牙棒就朝你冲了过来。就是现在，你手上的铁剑瞬间缠绕着黑色魔力，侧身贴着边躲过他的重击，接着手中的剑击中了他的腹部。这时哥布林绿色的脸上浮出一丝红色，很显然刚刚的那一剑激怒到了他。我靠，红色魔力，连个哥布林都是 B 级天赋，我居然只是最垃圾的1级。不过他这是使用了什么加强技能吗？看着哥布林又向自己发起冲锋，你还没来得及摆好防御架势，对方已经冲到跟前，这速度怎么提升这么多？技能，对了，我也有一个技能。你立刻将魔力调动到左手，手指间发出噼里啪啦的雷电声，几乎是贴着哥布林的头使出技能绝技，一个圆形黑球瞬间包裹着他的半个头颅。5秒的封印时间，你连着朝哥布林的胸口刺了2剑，看着对方还在疯狂的挣扎，你加大力道直接给他抹脖子。随着黑球的消失，哥布林也化为了尘埃，随风消散。你感觉了一下经验值，一只哥布林的经验能抵上10几只史莱姆。这时在哥布林消失的地方闪着一缕金光，这色泽该不会是……你再三确认后，脸上露出狂喜的表情，居然是金豆，感觉有1、2颗，这拿去兑换不得有个小1000块钱。继续升级赚钱，一路上陆续斩杀了几只史莱姆。突然前方林子变得非常开阔，里面坐落着几顶小草房，周围还用木头尖桩围着，门口还有木质的瞭望塔。你连忙蹲到旁边的草丛里观察，草房有几个哥布林进出。好家伙，这哥布林成精了，居然衍生了部落。经过2个半小时的观察，里面大概有6只哥布林，有拿弓箭的，有拿长矛的，也有拿剑和盾牌的。最里面有一间看起来比其他草房大的建筑，那里面应该就是哥布林头领。理智告诉你赶紧溜，然而前面行走的哥布林一只最低也是1000块，这让没怎么见过钱的你动摇了。等他们落单的时候，一只解决。说干就干，你掏出面包和矿泉水，坐在草丛里，边回复魔力边等待机会。到了中午，对面木头栅栏突然打开，里面走出2只哥布林，一只拿着长枪，一只拿着单手剑和木质盾牌，朝着刚刚你来时的路走了过去。估计是看你之前斩杀的同伴还没回来，出去找他了。跟着他们走了一段路后，时机成熟，你摸到拿盾牌的那只身后，一剑刺入他的背，这一剑疼得他原地打转，一下子就消耗了大半的血量。正当你准备补刀的时候，一柄长枪朝着你的脑袋刺来，你赶紧抬起左手使出绝界。为了节省魔力，你控制绝界的范围只有5厘米，封印的位置就是长枪哥布林握枪的手。由于惯性，向前冲刺的长枪哥布林的胳膊居然脱臼了。我去，这技能还有这种效果！而你趁着盾牌哥布林重伤在身，3下5除2解决了长枪哥布林，剩下盾牌哥布林也是轻松的被你带走，地上留下了2个小金豆，太棒了！这一下就2000块入账，我难道不是废物？高兴归高兴，你的魔力也快见底了。你决定返回城内稍作休息，等待明天继续清扫哥布林营地。你来银行把金豆子换成钱，这1个月来你总共赚了5200块钱。出了银行，你准备去置办一套好点的装备。来到异能职业商店，却发现没有一件自己能穿上。10级以上的装备就是职业限制，无奈你只得转头看向新手区。这里的装备属于通用装备，但等级只有1级。回忆了一下以往的战斗，你现在最需要的是魔力套装。你好，我需要一套增加魔力值的新手套装。好的，您稍等。女服务员跑到仓库，给你拿来一套布衣。换上这套套装后，你闭眼感受了一下，也就增加了1次技能的魔力。不过有总比没有强，就它了。多少钱？你打开手机准备付钱，一共1200元。多少？您好，一共是1200元。靠，这么贵，这是用金子做的吗？你心中暗自嘀咕一句，我那件布甲你们能回收吗？你重新掏出刚刚换下的布甲，经过店员鉴定后，给出了500块的价格，你又付了700块的差价。回到城门口的帐篷，你打开手机，看着其他同学的战况。经过1个月的时间，速度快的已经来到4级，但大家普遍都是3级左右。看着自己这会才2级，你又急得有些上火。眼不见心不烦，关上手机睡觉。第二天天刚刚亮，你轻车熟路的来到昨天的哥布林据点。现在里面应该至少有4只哥布林，瞭望塔上1只，围墙里巡逻的2只，还有1只 BOSS。你拔了些草插在身上做伪装，在草丛中匍匐着绕进据点进行偷袭。你进到据点后继续趴着等待时机。当巡逻的2只哥布林来到你面前时，你对着其中一个哥布林的脚踝使用了绝技，那哥布林直接摔倒在地。一旁拿着狼牙棒的同伴正准备上前扶他，当他蹲下的一瞬间，你拿着剑蹲着身子直接一剑3连，还没等他反应过来，身体就消散在空中了。这时瞭望塔上的弓箭手哥布林也发现了你，主动解开他脚上的结局，转而对着弓箭手的手释放技能。对方怎么也没想到，为什么自己松不开弓箭，只能眼睁睁看着躺在地上的同伴被你连砍3刀毙命。现在据点外面只剩下瞭望塔上的那只，你脱去碍事的伪装，朝着瞭望塔的扶梯走去。突然你感觉不对，这都过了5秒了，为什么魔力还在持续消耗？爬到塔顶后，眼前的景象让你呆住，那只哥布林手上的封印没有因为时间到了5秒而解除，不由得多想，你直接就是连砍3刀。最后一只哥布林也消散在空中。简单清点了一下战利品，一共3颗小金豆。你感受了一下魔力波动，之前得出5秒的结论是错的。伴随着技能等级的提升，时间也在变长，现在有10秒左右的控制时间了。不光如此，刚刚一系列的使用魔力，这会魔力居然还剩下不少，应该是套装加成，也可能是技能升级后魔力消耗会降低。总之魔力还剩很多了，应该够干 BOSS。你摸到最大的草丛旁，房间正中间坐着一只大型哥布林，手里正拿着一把大剑，打不过，绝对打不过。不过哥布林的智商
商还不算高，自己可以提前做个陷阱，不一会儿功夫，一个坑洞就挖了出来，找来几根树枝盖在洞口上，接着盖上泥土。做完这一切后，你来到草棚门口，小小哥布林，你大爷我来了，还不出来受死？话音落下，草房顶部就冒出一片红光，接着房子直接炸开。我靠，不带这么玩的吧？你看着满身红光的哥布林老大，居然有7级，我才2级啊！哥布林大哥，我错了，现在还来得及吗？你一脸尬笑，对方压根不鸟你，直接一个起跳朝着你的脑门砍过来，这么直接，你连忙往后一跳，险险躲过致命一击。但巨剑砸在地上后，在空气中激荡起一圈圈的冲击波，把你吹飞数米开外。你赶紧把剑插入地面，这才勉强停下被吹飞的身子。你擦了擦嘴角的鲜血，这冲击波都能造成实质性伤害，是真的打不过啊！事已至此，你也只能寄托陷阱能起到作用。哥布林老大这会身上的气焰慢慢消散，看来技能加持时间已过。他拖着巨剑一步步的朝你走来，正当他准备再次向你攻击的时候，身子突然往下陷，下肢掉入陷阱，上半身直接扑倒在地上。就是现在，你手中的铁剑瞬间变黑，这次你注入了更多的魔力，一刀砍在哥布林 boss 背上，疼得他一个后空翻跳出了陷阱。这 boss 皮也太厚了吧！这一下估计没打掉多少血，要是普通的哥布林，刚刚那一下血量起码去掉一大半。此时的对方已经愤怒到极点，直接拿着巨剑冲了上来。见状，你对准他的脑袋释放技能绝界 ，boss 的整个脑袋瞬间被结界所包裹。你趁此对着他就是一顿输出，短短10秒钟内，你足足砍了有8刀，伴随着痛苦的嘶鸣 ，boss 消散在空中，留下一滩金色的发光物体。你体内的经验值飙升，感觉就这一头 boss 的经验值都快要让你直接升到3级了。你捡起地上发出金光的物体，哈哈，发财了，居然是一枚金币，这玩意最少值5000块钱。除此之外，还爆了一件5级的战士皮甲，附加了地级潜能，攻击时增加8%的暴击率。你高兴之余，看见地上的巨剑没有消失，居然是把5级的战士巨剑，还附加了1级潜能，增加10%的攻击力。虽然也限制了职业，但是你可以卖钱啊！就在你准备回城卖钱的时候，却发现原来被炸飞的草棚里还有一个宝箱。你用铁剑撬开木质宝箱上的铁锁，发现里面是一些药材。你全一股脑的收到了空间戒指。回到城里，你把这些东西全卖了，你银行卡里的余额也暴涨到了22000块。为了提升打怪效率，你忍痛斥资1万块买了10瓶回复魔力的药子。第二天，你依旧像往常一样出门升级，可刚出城门没多远，就听到了警报声，有魔物袭击，请各位市民回到家中，不要出门。威胁等级3，魔物等级为领主级。城门即将关闭。这时你连忙跑到城门前，但已经为时已晚，城门早已关闭。无奈你只能在城门附近的草丛里趴着。这时你看到不远处一个30的领主级蝙蝠魔正跟一个剑士对峙着。正常来说，这种级别的领主不会跑来这里，但是另外一个城里的大小姐出来游玩，路过森林的时候惹到了他。没想到这蝙蝠魔还挺记仇，竟然追杀到了城门口。此时大小姐已经被护送到了城里，独留那名剑士断后。虽然剑士陈华比蝙蝠领主高15级，但是他一直被压着打。这时蝙蝠魔释放技能，一柄巨大的飞刃朝着陈华飞来。靠，这一下我可要顶不住了。彭城里的人都死哪去了？就在陈华绝望的闭上双眼的时候，你想象着盾牌的形状，立马释放技能绝界替陈华挡下了这致命一击。见技能有效，你立马取消了技能，只留下一丝黑色的魔力波动。你可不想因此惹祸上身。正巧你身后彭城异能者工会派出的精锐队伍也到，这是个标准的5人40级2转豪华阵容。抱歉，我们来迟了。楚瑶小姐已经被安全送入城内，这里交给我们吧。在5人小队的配合下，蝙蝠领主的血量很快就要见顶了，但这也触发了他的2阶段，并使出了技能仆从召唤。空中瞬间多出了密密麻麻20多级的蝙蝠怪。你看着此情此景，20级的蝙蝠怪得掉落多少金币啊？但是可惜不是你击杀的，没有获取权。没多久，蝙蝠领主就被击杀。看着掉落的物品与你没有关系，你也没有多做停留，起身去练级去了。刚起身的你就发现了一件奇怪的事，我去，我什么时候升级的？难道刚才出手也算助攻？但是经验怎么这么少呢？打开手机搜索一番才发现，为了防止有人带着升级，等级超过自身10级的怪物会有经验值惩罚，怪物经验会给的非常低。不过值得高兴的是你升级了，3级的绝界封印范围来到了半径30厘米。升级后你猎杀5级的哥布林开始显得非常从容了，起手绝界封住行动，接着连砍几刀要害，一只哥布林就解决了。在猎杀哥布林1个星期后，你的药水也已经用完，这期间你大概宰杀了40只5级哥布林，总共掉落了10枚小金豆和几件垃圾新手装备。全部卖出以后，你的存款不知不觉间也来到了26000块。你也是奢侈的找了个酒店，打算好好休息一下，舒舒服服的洗了个热水澡，拿着脏衣服来到了干洗室。在这里你碰到了一个熟人，1个星期前在城门口大战蝙蝠领主的剑士陈华，2个大老爷们各自玩着自己的手机。你翻看着班级群里的消息，群里在讨论马上要开始的新生比武，这是你们学校举办的比赛，城里其他的异能学校都会参加，获胜的学校和个人会有丰厚的奖励。看到获胜有奖励，你打算去参加一下试试。这时陈华好奇的看了一眼你的屏幕，同学你好，你是异能技术专业学院的学生？是的，怎么了？你是要参加这个比赛，是否方便向你打听个人？方便。接着你就和他聊了起来。原来那天你躲在草丛里放技能被他家大小姐看到了，大小姐对你来了兴趣，想和你过过招，看看谁更厉害，但是因为不知道你的身份，
找不到你，所以打算参加一下新生比武大会，看看能不能在比赛上遇到你。现在陈华打算和你打听一下这个人。心虚的你连忙摇头，表示自己不知道。陈华见此也没觉得不对，这时你打算问一下他关于加入工会的事情，毕竟他可是45级的剑士。陈华对你也是有问必答，因此你得到了一个重要的信息，那就是有些异能者工会招人不看等级，只要卖命的人。要知道你拼命升级就是为了拿到毕业证书加入工会，现在就没必要等毕业证书了。于是第二天你先是报名参加了学校的新手比武大会，又花500块买了面镜，一是能挡住容貌，二来也让自己看着更像刺客职业，因为你要伪装成刺客，不然你这职业说出去别人都不知道。接着又花了2000块钱买了一把匕首，现在的自己看起来更像个货真价实的刺客。出发，异能者工会。此时你向前台小姐姐询问了一下加入工会的流程，最终只有一家名为鹏城下水道联盟的工会没有等级要求，顺着指示你来到了2楼的一个房间里，里面坐着一男一女，请坐吧，我叫柳一，是我们工会的秘书。沙发上坐着的是会长，30级战士赵潇。怀着忐忑的心情，你坐到会长对面。职业、等级、年龄，赵潇冷冷地说着。刺客，13级，18岁。你面不改色地说道。见状，赵潇摸了摸胡子，好像察觉到有点不对。你这18，按理说才刚刚觉醒，怎么短时间就升级到了13级？闻言，你瞬间懵逼了，怎么忘了谎报年龄了？就算是最厉害的鹏城异能职业技术学院的精英班成员，现在等级最高也才5级。说吧，真实等级多少？赵潇显然是见怪不怪。那个，我3级。现在的你真想找个地缝钻进去，不过对方却出乎意料的没有敢依我。我记得我们工会好像没有刺客，算你运气好，可以进入实战考核。说着，赵潇转身带你走到一个机器旁边。其实赵潇没赶你走，还有一层原因，那就是工会人太少，接不到任务，且工会联盟是末尾淘汰制度，恐怕年尾就要被淘汰掉了。进入副本后，里面一片绿色的草地和天空，规则很简单，在我手下撑过5个回合，就算你过关，这里受伤或死亡不会对本体造成伤害。闻言，你一阵苦笑，这分明是想让自己知难而退。接招吧！说完，赵潇手里凭空出现一把木镜，你单手握住匕首，做出防御姿势。见状，赵潇立刻使用了战士经典技能突进，一眨眼的功夫就已经冲到你面前。结束了，欢迎下次再来。而你则运转体内魔力，想象在匕首上覆盖一层结界。只听咔嚓一声，木剑砍在你覆盖结界的匕首上，瞬间碎裂成块。这时赵潇眼睛瞪得老大，你是怎么做到的？你猜？你知道不能曝光自己的技能。我知道了，你的武器一定是什么极品武器。赵潇扔掉手中木剑，换了一把铁剑，再次使用突进技能，结果碰到你覆盖黑色结界的匕首，他剑好像弹在铁壁上，白铁剑身因为巨大的冲击力开始出现裂痕，而你趁他分神一个绕后，将匕首狠狠地刺向赵潇的屁股。嗷的一声，赵潇疼得捂住屁股原地起跳，他手中的铁剑也碎成了渣渣。这时赵潇无趣地摆了摆手，行了，算你通过，你中午回去休息会，下午正式出发做任务。回到酒店，你打开手机看到一条入会通知信息，陈先生您好，您已通过异能者职业工会联盟入会申请，现已为您注册登记，姓名陈千阳，职业刺客，等级13，会员级别青铜，所属工会鹏城下水道联盟。这个会员级别是什么东西？青铜。你打开手机冲浪学习一番，原来不光有工会排名，异能者职业联盟里每个会员通过段位区分实力，青铜最低，不同的级别每个月能领取奖金，最低的青铜5每月可以领取500块奖金，随着等级提升，还有能够分配住所等等。好家伙，这就是加入工会的好处吗？兴奋之后，你加入了工会的聊天群，群里带上你总共就5个人。看到新人的加入，成员们都各自的介绍了一下。你好，我叫舒小小，14级法师，请多多关照。你好，我叫秦川，16级战士。柳一，15级牧师。我叫陈千阳，3级刺客，请多多关照。看到你的等级之后，群里全是问号。赵潇见状也并没有解释，而是直接发布了任务：下午2点，城南门口集合。我就不去了，等级太低，你们几个正好组个4人队，简单午休片刻。你退了房来到城门口，其余3人也都到了。柳一介绍了任务详情，任务等级 E， 主要目标是击杀10级野猪王，不过要想击杀他，得先清理干净猪群，猪群等级8级，数量未知。这任务还分等级的吗？你举手问道。对，共分为 B、C、D、E、F 6级，当然还有 S 级，但最好祈祷不要发布 S 级别任务。柳一解释道。秦川则迫不及待地准备出城，还等什么？我们走吧。接着你们朝着目的地出发。秦川拿着黑铁巨剑走在最前面，带着队伍朝着森林深处走去。期间只陆陆续续出现了零散的史莱姆，就连哥布林都没见到几只。这时你突然发声，你们有没有觉得今天森林里的魔物比往日少了很多？这和平时相比遇到的魔物少得可怜。秦川走在前面有些不理解，于是向你反问道：大家都没出来过几次，怎么知道平时这里有多少魔物？你怎么就断定今天遇到的魔物少了？他话音刚落下，你就感觉自己肩膀上有水滴滴落，伸手摸了摸又闻了闻，这味道不对。前面柳一和舒小小也发现头上和肩膀上有水滴，秦川挠了挠头，我也察觉到了，这不是水滴。你做出虚的手势，抬着头用手指了指头顶，众人沿着你手指的方向看去，脸色立马沉了下来。头顶的树干上密密麻麻倒挂着10几只蝙蝠，眼看着舒小小张开嘴准备尖叫，柳一赶紧伸出手一把捂着他的嘴，这不是上周蝙蝠领主召唤的蝙蝠仆从吗？怎么还有这么多躲在这里？秦川看着这群蝙蝠犯了难，这头顶上挂着的可是20级的蝙蝠魔，队伍里就他等级最高，但也才16级。柳一此时皱着眉头，要不我们回去吧，任务失败就失败了，不能冒险。舒小小闻言疯狂点头表示同意，秦川虽有不甘也只能同意。大家都看向还没有表态的人，要不我往前看看，如果安全，第一时间在群里告知，到时候你们再来。
三人选择无视你的发言，直接掉头往原路返回。到了安全地带，众人这才发现你居然真的没回来。现在怎么办？要回去找他吗？秦川看着后方黑压压的森林，想到现在最好别轻举妄动，我联系下会长，等会让他来带队。柳一知道这种情况不是自己一个15级牧师能够把控。他拨通了赵会长的电话，会长，我们遇到了10几只正在休息的蝙蝠魔，为了大家的安全，我选择了原路返回，这不挺好的吗？你做得很对，安全第一。但是陈千阳不想放弃，说着什么去前方探探路，我们当时都没当真，谁知道他真去了。什么？你们在哪？发定位，我马上过去。而你这边刚刚穿过蝙蝠魔的休息区，突然口袋里传来电话铃声，卧槽，忘记调静音了，这手机号码万年没有人拨打。这回来电话，你连忙挂断，但为时已晚。黑暗中，10几双眼睛闪着红光，正死死盯着你。来不及多想，你收起手机，拔腿就往前跑。身后传来无数道空气被劈开的声音，你立即释放技能，在身体后方出现一面黑色的结界盾牌，高速锋刃碰上静止的结界，立马碎裂。你躲在盾牌后面，这样躲着也不是办法，用不了多久自己就会被围殴。不行，我得想个办法，或许这结界还能有其他的用法。你蹲下身子，尽量缩小自身体积，然后想象一个立方体，你对着自己使用技能绝界，顿时一个漆黑的立方体将你完完全全包裹其中。果然，里面有空气，能够呼吸。这时蝙蝠们也没闲着，只见他们纷纷通体冒着红光，不停拍打着翅膀，张着嘴，一圈又一圈的超声波冲向你。我去，居然使用超声波攻击，不知道这结界能否顶住。你开始担心这个1级天赋技能的强度，然而超声波碰到结界后，居然像水波纹一样沿着结界流向后方。我的老天，这都能挡住？难道是属性相克？你继续维持魔力攻击，蝙蝠群见声波攻击也没有效果，选择试试物理攻击。他们身体瞬间燃烧着红色魔力，突然空中只剩下他们的残影，黑色结界上瞬间变得鲜红。蝙蝠魔们仍在前仆后继。片刻过后，你取消了结界，周围已经堆满了蝙蝠尸体，这会正慢慢消散。这群家伙的智商真是堪忧，感受了下体内的经验，并没有多大变化。果然，超过10级，经验法会变得非常少。就是可惜了这群蝙蝠。你看着气看着地面上消失的蝙蝠，转而又满怀期待。然而这群蝙蝠因为是之前的领主 BOSS 技能召唤出来的物体，并没有掉落任何装备和金币，切，白忙活一场。你吐槽了一句，继续朝着任务地点走去。另一边城门口，赵潇已经着急忙慌地跑了过来，柳一带路。很快他们就来到了你刚才和蝙蝠战斗过的地方。赵潇环顾四周，没有发现任何所谓的蝙蝠魔群。你们确定是这里？看着头顶空无一物，三人脸上写满疑惑。但不远处裂成豆腐块的地面，又让他们感受了刚才战斗的激烈。就在他们以为你凶多吉少的时候，你已经摸到野猪王的领地了。你打开手机，在公会群里发了个定位，我已到达任务地点，共有9头野猪，不见野猪王，请速来支援。你们怎么了？猥琐发育别了，我们马上到。你觉得这群人真是大惊小怪？我现在3级，对面8级，好像也不是不行，反正都是要清理。在他们来之前，先看看自己能不能清理掉1、2只，给大家减少点负担。你拿出匕首，趴低身子，慢慢的摸到了一个熟睡的野猪旁边，就决定是你了，皮卡丘。你举起匕首，注入魔力，对着熟睡的野猪脑门狠狠的刺了一口，刺完立马趴下，疼的野猪原地弹起，愤怒的看向四周，但没有发现异常。周围的野猪听见他的惨叫，也纷纷警觉。场面乱作一团，哇，这群猪真笨，就在眼皮子底下都看不见。你还在为自己的机智高兴时，只见那只野猪对着空气嗅了嗅，立刻锁定了你的位置，立马朝你野蛮冲锋了过去。看着朝自己冲来的野猪，你连忙释放结界盾牌，锋利的獠牙撞在黑色盾牌上，獠牙开始皲裂，野猪连忙后退，朝着天空嚎叫。我去，这猪比想象中的聪明，居然还知道摇人。你看着猪群向这边聚拢，放猪过来吧。9只野猪围着你开始冲锋，黑色结界也瞬间拔地而起，将你无死角牢牢地包裹其中。猪群撞击的力道十分巨大，震天撼地的能量以你为圆心，向四周宣泄而出，震得周围林子里的鸟四散逃离。野猪们见没效果，纷纷后退，与你拉开距离。你也立马取消技能，果然不能像蝙蝠魔那样直接撞死。你现在唯一能做的就是跑。看着逃跑的你，野猪们齐刷刷跟上。我错了，求放我！你回头看着愤怒的野猪大军，企图通过道歉能够得到原谅。你看没有效果，只能咬着牙加快步伐。这时前面小道上有几个身影，赵会长，是我，快来救我！后面有野猪！看着前方大喊大叫的身影，赵潇眉头舒展，喜出望外。这不是陈千阳吗？居然还活着！发生什么了？还没等他说完，你一溜烟的跑到队伍的末尾。你可真会给我找事！赵潇双手高举巨剑，使用技能横劈，一道橙色剑气以极快的速度飞向猪群。砰！带头的几头猪撞到剑气，直接吹飞，重重的砸在地上，竟然直接消散在空中。看着自己一剑击杀3只野猪，就连赵潇自己都不敢相信。不对啊，我记得8级野猪我也得2下才能秒杀，今天怎么一下就挂了？看了看躲在后面的你，他似乎明白了什么。有赵潇这个大战士，很快就消灭了剩余的野猪，总共掉落了3颗金豆和1件5级新手皮甲。你分到了那件5级的皮甲，好家伙，这比金豆还值钱呢。我们回去吧，今天是我们小队第一次完成1级公会任务，值得纪念。柳一收好东西，正打算回去提交任务。柳一姐，我们的任务不是击杀野猪王吗？野猪王可不在这些猪里。你的发言让正准备回去的众人一度非常感动。赵潇就在一旁说道：“后面的野猪王，你们几个好好加油。”这时你好奇地看着不远处的泥潭，为什么草地中间会有泥巴地？河流离这还有点距离。你走进泥潭，就发现泥潭中央冒起了气泡，像沸腾的开水，接着整个地面开始震动，
察觉到不对劲的你连忙大喊：“大家快撤！”其余几人闻声看向你，发现已经陷入黑色泥潭，而且泥潭范围正在以非常快的速度向外蔓延。赵潇则跳到外围树干上准备看戏，而中央一只散发着红色邪恶气息的巨型野猪出现。坐在树上看戏的赵潇瞪大了眼睛：“我去，你们几个走大运了！是12级的精英 BOSS 混沌野猪王，你们可要小心了！卧槽！现在我离这玩意最近，该会不会第一个攻击我呢？”你艰难地挪动着双腿，试图朝着秦川方向走去。他好歹也是个16级的战士，还没走出几步路，身后传来哒哒哒的巨响。前方舒小小和柳依手舞足蹈，嘴里还在喊着什么。你转头看去，一头壮得像坦克一样的黑色野猪正以极快的速度向自己撞来。完了，躲是来不及了，只能这么做了。在野猪王粗壮的獠牙快要刺到你的喉咙时，只见你瞬间蹲下身子，双手抱头缩成一团，并用绝界技能形成了一面带有倾斜角度的盾牌，自己则躲在盾牌与地面的夹角处。野猪王沿着盾牌的坡度一跃而起，继续往前飞奔。然后你赶忙取消技能，整个身子趴在泥巴里隐藏自身。远处的众人由于角度问题，看到的是 BOSS 越过你后直接冲向了秦川。卧槽，怎么是冲着我来的？你明明觉醒了这个世界最牛逼的职业结界师，可却被老师和同学们嘲笑是个没用的废物，只因他们从来都没有听说过这个职业，甚至学校里都没有相关的技能让你学习，所以觉醒师判定你是最垃圾的一级天赋。此时的秦川见状立马摆出防御姿态，并且使用铁壁铜墙技能，这个能够在一定时间内大幅度增加防御。柳依也转换施法对象，给秦川叠加buff。舒小小的冰冻术已经就绪， BOSS 的獠牙撞在秦川的巨剑上，发出巨大的冲击波。秦川承受不住这突如其来的怪力，一只膝盖已经弯曲跪地，双手死死抵着巨剑。秦川低着头呲着牙，艰难地从嘴里蹦出几个字：舒小小。他话音落下，只见地面上出现魔法阵，寒气往上冒出，快走！秦川赶紧使用闪现逃离冰冻术的技能范围，看着逐渐冰封的 BOSS， 大家以为本次讨伐要落下帷幕。正当大家松了口气的时候，冰封的范围只延续到 BOSS 的半身。混沌野猪王左右来回晃动身子，企图将封住下半身的冰块震裂，而大家也趁着这个空档连续输出。舒小小接着使用雷电术 ，BOSS 头顶出现绿色魔法光环，一道道落雷噼里啪啦砸在他的身上。秦川使用多连击，一道道蓝色剑气砍在 BOSS 脖子上，看着血条不断的下降，最终在1/5血量的时候 ，BOSS 进入了2阶段。野猪王浑身发红，冻住的下半身冒着热气，冰块逐渐掉落。还没等秦川反应过来，只见他突然闪现在他的身前，锋利的獠牙刺穿他拿着剑的手臂，伴随着痛苦的喊声，巨剑掉落在泥巴里。然而他的攻击还没有结束，野猪王向上猛地甩头，秦川就像一个铅球被抛向空中。接着野猪王将獠牙对准他的腹部，如果没人帮忙，秦川就会重重地落在獠牙上被刺穿。察觉情况不对的赵潇瞬间跳出树干，来得及吗？看着赵潇跳出树干，你估算了距离，来不及了，你也顾不得那么多。对着野猪獠牙的正上方是释放绝界，以最小的范围覆盖在獠牙上方。这时野猪王发现，不管自己怎么往上抬头，都无法前进丝毫。就在众人以为来不及时，秦川重重地落在结界上，短暂停留了1秒后，赵潇及时赶来，抱起胳膊受伤的秦川脱离战斗范围。见状你解除技能，趁着野猪王还没反应过来，将剩余所有魔力注入匕首，对着野猪王的脖子就是一剑3连。接着精英 BOSS 混沌野猪王化作经验飘散在了空中。赵潇放下秦川看着你，疑惑你怎么能够如此的冷静？按照剧本，你应该是个小萌新，躲在草堆里瑟瑟发抖才是。你没有注意到他的异样眼光，只看着掉落一地的发光物品。你们站着做什么？不来分战利品吗？柳依这时颤抖的抬起手，陈千阳，你怎么这么厉害？刚刚那一下太厉害了。舒小小也捂着嘴睁大眼睛，千阳，你离 BOSS 这么近，居然不会害怕吗？要是我，一定会紧张的武器都拿不住。哼，走狗屎运而已。你看看他的评分，还没人家牧师高。躺赢狗，陈千阳就是个躺赢狗。秦川一边包扎伤口一边吐槽道。当的一声，赵潇给了他脑袋一拳。你能不死鸭子嘴硬吗？你这么在乎这个评分系统干嘛？他会把人的付出异化掉的，懂吗？那我问你，他杀没杀 BOSS？ 回答我 ，Look in my eyes。要不是我在前面扛着，他哪来的机会终结？秦川不服，觉得你就是个老六，并没有什么真本事。柳依清点了一下战利品，共掉落10克金币2枚，10级绿色品质战士护甲1套，10级绿色品质巨剑1把，混沌野猪王獠牙1对。很明显，最值钱的是那套装备和武器，但都限定了战士职业，獠牙价格未知。看着那套战士装备和武器，秦川一瘸一拐的凑了过来。那个，这套装备给我行吗？我现在身上穿的还是白板装备。柳依仔细看了看装备，摇了摇头，说了平均分。这套装备绿色品质都附带附加属性，比那几枚硬币加起来的都多。闻言，秦川连忙倒地，压住肩膀上的伤口，疼疼疼！这伤去医院还得花不少钱。会长，咱这个算工伤队吗？见状，众人皆是扶额无语。要不这样，你再垫1枚金币，其他3人1人1枚金币。柳依无奈地看着地上装惨的秦川，最后你分到了1枚金币和一对混沌野猪王獠牙。不过最让你高兴的还是升级了，这下技能也来到4级，半径范围变成40厘米。之后你便回到了异能者职业工会联盟大楼，提交了任务奖励：货币5万，工会等级经验10点，讨伐组成员个人段位经验5点。各位按照惯例，工会任务奖励的一半用来工会建设，剩下的一半平均分给大家。今天的活动到此结束，大家各自忙去吧。赵潇说完便回到2楼工会，大家相互道了个别，也各自回家了。
你把分到的装备、金币、獠牙卖了29800。好家伙，光一对獠牙卖了24000，加上任务分红，你余额来到了58850，爽！今天酒店继续走起，来到宾馆花了400块钱办理了2天的住宿。你决定在新生大比武之前都打算住在这里。你走进电梯，正准备关闭电梯门时，你这人不看后面还有人要进来吗？真没眼色，不知道我是谁吗？多少人求着见我，你真那了个闷啊！这人非亲非故，脾气怎么这么臭？抬头一看是个熟人，一时之间竟然想不起来是谁了。这时对方居然直接用高跟鞋狠狠地踩了你一脚，叫你不说话，疼得你在电梯里单脚上下跳动。你这人是不是有病？我招你了，别说话，一副穷酸相。我允许你和我说话了吗？穷鬼！那女子哼的一声甩过头去。你也想起来了这个女人，这就是上周从项城过来的大小姐，好像是叫楚瑶。电梯在8楼停了下来，门一开你就连忙跑出电梯。和这种女人在一个空间，真的让人窒息。这种女人是什么女人？窒息又是什么意思？说来听听。没想到楚瑶看你跑出电梯还嘟囔一句，也立马跟了上来。完蛋，叫自己嘴贱，你恨不得想抽自己一巴掌。但是你转过头看见走廊都是人，立马鞠了个90度的躬，大声叫道：对不起，原谅我吧。接着立马单膝跪地抱住了楚瑶的大腿，祈求她的原谅。周围吃瓜群众议论纷纷，这女孩真可怜，哎，都有这么漂亮的老婆了还出轨，是人吗？果然男人都不能信，渣男。楚瑶闻言立马红温，一脚把你踹飞，给我滚！我不想见到你。得嘞，遵命。你立马起身一溜烟的跑回自己的房间，简单的洗洗弄弄你就睡觉了。可你不知道的是，你已经被某个大小姐给记恨上。第二天一大早你就来到了工会联盟大厅。您好，我想接个人工会任务，这里是青铜5段位的任务列表，请您勾选后点击确认即可。柜台工作人员将平板递给你，你最终选了一个 F 级任务，清理下水道变异老鼠。但等你来到任务地点你就后悔了，因为这里的下水道太臭了。你明明觉醒了这个世界最牛逼的职业结界师，可却被老师和同学们嘲笑是个没用的废物，只因他们从来都没有听说过这个职业，甚至学校里都没有相关的技能让你学习，所以觉醒师判定你是最垃圾的一级天赋。此时我来到下水道内，打算清理里面的变异老鼠。我忍着臭味往前走了大概几百米，遇见一个管道口，我直接走了进去。与此同时，工会大楼任务检测中心，一位身穿白色大褂的工作人员盯着地图上的红点，头上冷汗直流。杨奇主任，检测到城内有魔物入侵，地点在哪？一位中年大叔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在郊区下水道。杨奇立马调出地图位置，惊讶地发现这里不是刚刚发布了 F 级任务清理变异老鼠吗？对，已经有人接了，是下水道联盟的陈千阳，13级刺客。不行，他会死的，这已经变成魔物了。马上重新发布任务，等级调为1级。下水道内，我完全不知道任务性质已经发生改变。就目前的等级来说，1级任务需要全员15级左右的小队才能完成，而现在我真实的等级只有4级。刚出管道，我就发现一头灰熊一样大的物体正死死盯着自己。沃德发，你管这叫老鼠？这看起来怎么感觉像魔物啊？我的感觉没有错，这是10级魔物变异鼠王，还是属于 BOSS。我连忙亮出白刃剑，这时对方怒吼一声，使用了某种召唤技能，瞬间池子里就冒出了密密麻麻的老鼠。我去，这么多！如果这样都算 F 级任务，那我为之前瞧不起 F 级任务道歉。随着鼠王一声嘶吼，鼠群蜂拥而至。我双手拿着剑，使用技能将结界想象成剑的形状，并附着在剑上。不知道结界会不会随着武器移动，还是像以前一样固定在某个地方活动。轻轻转动漆黑的单手剑，居然能动。看来结界其实是可以随着意念活动的，不会一直固定在某个地方。鼠群像潮水一样来到跟前，我用力一挥，老鼠在接触到剑身的瞬间化作泡沫，好像攻击力还不错。又是一阵挥舞，鼠群在我面前脆弱不堪，纷纷化为经验。不一会儿，召唤出来的老鼠被我消灭殆尽。我连忙取消技能，经过刚刚那么一顿密集的操作，魔力已经见底。好在今早路过药店买了10瓶魔力药剂，我掏出药剂一饮而尽，魔力瞬间回满。而鼠王看着自己召唤的鼠群一直不剩，直接进入狂暴状态，浑身散发着蓝色魔力。一个冲锋突进到我的脸上，露出一对锋利的门牙，咬向我的头盖骨。一道黑色的方形结界瞬间包裹我的全身。正常来说，啮齿类动物的牙齿锋利的能咬穿钢铁，但是今天有点不正常。板砖一样大的门牙掉落在地，疼的鼠王原地打滚。他低估了结界的硬度。这时我将结界覆盖在武器上，一刀砍在他的背上。我也没想到，就这么朴实无华的普通攻击，居然让对方血量骤减。鼠王甩动身体将我弹开，巨大的冲击力将我弹飞空中。接着他立马跟上，一巴掌拍在我身上。我将剑挪至胸前，抵挡住了致命一击，身体重重的砸在地上。我艰难的爬起身子，擦了擦嘴角的血。我把剑上的结界取消，然后将魔力注入其中。这时鼠王已经落地，开始向我发起冲锋了。突然，一个黑色球形结界将鼠王整个上半身包裹，身体瞬间在空中刹停。我对着鼠王的下半身来回劈砍，没多久鼠王就在空中消散，地面散发着金光。我弯腰捡起战利品，好家伙，居然有2枚金币，一套10级新手皮甲和一把新手匕首，还都是绿色品质，这回赚大发了。可惜现在才4级，还没法用。这是什么？我捡起好似皮鞭一样的物体，居然是鼠王尾巴。但愿这玩意值钱。这时洞口传来一群人交谈的声音：大哥，这次悬赏金高达5万，你说他们为什么这么急？正常来说发布1级任务，没2天就会有人来接，不知道可能是捅了什么篓子。我蹲在角落里听着他们的对话，有点不明所以。据我所知，自己接的任务是 F 级。
怎么在他们嘴里变成1级了？还有额外的悬赏金，这鼠王确实不对劲。难道说他们把任务难度搞错了？回去一定要找他们算账。我起身走了出去。你是谁？怎么在这？为首的男子拿起弯刀盯着我。我来这清理变异老鼠，刚刚清理完。男子不屑地看着我，别吹牛了，你多少级啊？赶一个人执行1级任务。果然，任务变成1级，回去得让他们增加奖励。13级，有问题吗？我说完继续往前走。男子唰的一声挡在我面前，你大爷，我20级，旁边的17级，我们俩都不敢单挑1级，你凭什么？我最讨厌别人吹牛。那你们可以去看，里面已经没有变异鼠王了。我绕过他准备走人，男子直接转动弯刀对着我砍了过来，装完逼还想跑。我挥了挥手，弯刀直接定在空中，任凭他怎么用力，也没有挪动分毫。你对我的手做了什么？为什么动不了了？男子看着手上的黑球，眼里全是恐惧。他为了挣脱束缚，几乎所有技能都用了个遍，就是无法动弹。我头也懒得回，直接越过他们，然后挥了挥手，男子手上的黑球消失。他摸了摸手腕，并无大碍，然后看着我消失在下水道尽头。这人到底是什么来历？怎么这么厉害？很快我来到工会前台，前台小姐看见我，先生您好，请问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吗？看着对方这么冷静，我不乐意了。我来交任务 F 级清理下水道变异老鼠。您稍等，我核实一下。先生您好，我们查到变异老鼠确实已经清理干净，这是您的报酬，请确认。对方将平板递给我，上面的奖励和1级任务奖励相差甚远，也没有传闻的5万块奖金。奖励不对吧？我怎么记得我到任务地点没见到变异老鼠，有的只是10级变异鼠王。我皮笑肉不笑，而且你们还发布了5万元的悬赏，怎么不在清单上？对方企图蒙混过关，但不知道为什么我会知道这些事情。您稍等，我请示一下领导。柜台小姐拨通了电话，杨主任，那个 F 级任务的刺客没死，他还活着，而且完成了任务。杨琪疑惑地看了眼大屏幕，确实上面的亮点已经消失，不可能吧？你让他来见我。挂断电话，柜台小姐将我带到了检测中心，里面有一面巨大的屏幕，上面密密麻麻闪烁着红光，就是你完成了鼠王任务。杨琪走过来看着我，是的，你们任务发布错了，我去的是时候，没有什么变异老鼠，有的只是一头10级的变异鼠王。你说的对，确实是我们的失职，我可以把对应的等级奖励给你，但怎么证明是你杀的变异老鼠？不对吧？应该是你怎么证明我没有完成任务，而且赏金任务除了我也没人来领取，不是吗？你这么说，好像你知道真正击杀老鼠王的人不会过来，你很可疑。杨琪怎么也说服不了自己，1级任务不可能光靠他一个13级的愣头青就能完成。我叹了口气，你看下这个，总该相信了吧？